在人间，那一定要正法要传在人世间，也是很感恩有了这么多的慈济人那样的疼惜我扶持了我，让慈济呢能在全球推动开来，尤其是在每一次看到了慈济人在任何一个国度在为众生在付出，尤其是近几年来义佛把佛法已经真正的传出去了。法师感恩弟子能和自己同心同道同志愿，但在末法坏劫时期，净化人心的重任仍需加紧脚步，号召更多人间菩萨共同努力。时间亲像老道安尼，就是老过去啊，吼。那只是敢那感觉着讲吼，真急。紧急又有什么办法？不过呢，有啊，有办法，因为人人呐、都在传法。总而言之，我们慈济人有希望啊，代代相传。不过呢，责任在我们这一代，后代呢在看着我们，一代是伫咧看咱哦，所以我们要做下一代的典范，我们更有责任呐、把过去的还呢。我们要传承哦，所以啊，这种上求下化哈、那对象不断不断爱求法啦哈、所以各位，您一定法爱听。再起时呢，迄、个透早你若讲真无闲啦，提早晨钟起呀、熏法香。五点半有早起来啊？无？有啊？无？有哦。啊，恁知影阮是几点？三点五十啦呢。师父底下伫咧开始讲话的时哦，伫正下嘛是同款五点半，我都爱来讲话啊呢。伫正下哦吼，啊，伫迄个时阵，互恁兜呢翘脚听电视吼、听饭吼、你看安尼，敢有遐尼辛苦呢？无辛苦，敢有遐早呢？无啦吼、所以啊，当师父伫咧讲话的时阵，恁搁倒伫眠床伫咧困吼，哈、实在有当时我那咧讲话想话，这一段呢，假如是人人能听到，不知道多好。那我的脑海中直接就想到，因咧困难，所以哦，是希望我们人人呐、真的要晨钟起，熏法香，道香、德香，要用法来熏香啊，没有法呢，都无。法有道香，我没有道香就没有德香了、所以啊，多叠多个叠啦，这个香气呢，咱都爱用心去熏陶哈。那慈济宗门呐、有咱人间多啦，慈济宗门人间路啊哈、所以人间菩萨呢，就是要。一边听法，一边入人群去吼，所以咱是把握时间。One more relationship and this thing。
佛心施智，拔苦与乐，恪守实践内修外行。法师祈勉弟子，身为慈济宗开宗第一代，要时时弘扬慈济宗门，传承净思法脉，勤播善的种子，美化心灵，爱洒人间。宗旨体现上人，净化人心，祥和社会，天下无灾无难之慈悲宏愿，让慈济善道弘扬于世界，让世界有善。各位，真正的让你心很平坦，那很回握的哈、哦，这个心地呀、啊，我们要让它呢要柔软，那粒粒的种子啊。法的种子一生无量无量从一生啊，这种的那法法相传呐，安尼呢，咱的人间才有希望呐、啊。佛法了后，一开头呢就是法不初，在初期的时刻，所以吼、哦，请大家人爱怎样，咱都爱做一个呢。佛法在开始的时阵。所以咱爱个形成起来吼，所以佛法形成伫人人的心灵啦，所以人灵方多，慧多弘忍，所以爱请大家人，人人爱多用心啊吼，感恩大家哦，祝福您吼。